今天去当攻击手的时候，捡的石头都很大。那他如果是补材料的这个补位工作，他也做得非常好。这个人就是乐山。非常感谢在场的所有伙伴朋友们哈。来到这边以后，发现哈，其实每个人的人生故事都非常精彩。那三天过完以后，发现其实每一条步道，它背后也是像我们人一样哦，每一条步道里面背后可能都有一个很美丽的故事这样。哎，那我觉得来到这边，我学习最大的就是，其实人跟步道一样哦，都是非常值得我们去了解跟珍藏的哈。那感谢大家，谢谢大家。谢谢乐山。那在拍照的时候，不好意思，我就要开始进入。